没想到买了保时捷帕拉梅拉的车主啊，都得自己学处理异响。来看这个，10个帕拉梅拉，10个这个地方异响了，就是它这个设计啊还有缺陷啊，导致这个座椅看到2个塑料片产生了一个摩擦。其实处理起来很简单，看完我这个视频，你自己动手都可以处理。来了，处理异响，处理异响，这个也有。你听听。我们在处理异响的时候，突然来了个车主，他也是同样的车，你能受得了吗？咱们把这个座椅盖板，往上一抠，就下来了。看，其实就是这个座椅，这2个之间来摩擦，就这个饰板和它之间的一个摩擦，就拿这个胶带往这个边上这么一塞，正面塞完了之后啊，咱们背面也得塞一下吧，咱们把座椅抬高。拿小椅子往里一塞，背面也塞一点。塞完之后，看到了啊，在晃的时候没有任何异响了。然后咱把这个给它往上一卡，对好位置，就这么简单。但是塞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别把这个胶带给它露出来，露出来就很丑了。再继续往上塞一塞，再试一下，解决了。如果你的保时捷帕梅啊也遇到这样的问题，可以按照这个方法来试一下。希望保时捷能正视这个问题哈，因为10个保时捷帕拉梅拉哈，它就10个车都有这个问题。出厂的时候直接垫点绒布胶带，不就解决了吗？